想到手榴弹从手里滑掉，没丢出去，两位长官机警地一把将它拉进避弹坑。慢动作再看一次，由于天气热，士兵当时手出汗，要把手榴弹丢出去的时候，手榴弹滑落，落在阵前方距离不到一公尺处。长官将它拉进避弹坑，一秒钟之后，手榴弹爆炸。投手出现这样的脱落是比较危险的，一是它的手榴弹抛物线较高。 在空中停留的时间较长，留给我们指挥员处置的时间较短；二是它的落点不容易判定。这种手榴弹的杀伤半径有七公尺多，爆炸时会产生300多块弹片，从拉掉扣环到爆炸大约2.8秒到4秒。这个士兵从丢出手榴弹到被拉进避弹坑，仅仅花了2.2秒才没有被波及。记者综合报道。